过这个迷路提前给我打个电话，我到王店铺过来。你现在这个发包箱可以往这边移一点啊，可以的，可以调过来的吧？啊，移一点可以往。他在这里，我把它调过来，我现在给你干打发包箱。哎，你打个发包箱进来。这个速度就是这么快啊？不，可以开快。啊？可以开快，是不是刚开始第一块进料的时候要开慢的？不是进料的时候，进料的时候嘛。你生产的时候可以快一点。正常的时候是吧？正常。我们今天不过来，明天早上过来就完蛋了。所有东西你都来不及弄。还有那个壳子，你的壳子，那个壳子两个怎么连接不上来？还没固定嘛，还没固定。啊？还没固定。你那个壳子，你看那两个边都不一样长的。然后那时候呢，一半是什么？好几单。把这个开开干嘛呀？把它调过，调到这边来。你开开怎么？你递过来干嘛呀？你别调过来，你直接移过来，然后有的人来打嘛。啊，把它这个。小松。就用了用那个管打的啊，对，操作起来很简单的操作起来。怎么就是行动吗？要不要这十根出来才分一条？怎么开了没干的？你先打一下。先把它停掉。